广东早茶丰富而奢侈，茶只是借口，更重要的是点心、菜肴、粥品。早晨7点，门前站满等候开门的人，而点心师傅已经忙碌了整整3个小时。一样样精致的茶点，被一双双灵巧的手赋予生命。每个回头客都有自己心仪的座位。早茶长盛不衰。广式茶点有干湿2种，干点最为精致。招牌虾饺，水晶饺皮包裹鲜嫩虾仁，饺皮柔韧，虾仁甜脆，糅合出鲜美的口感。统计表明，广州早茶的平均消费时间在1小时以上。在广州，早餐享受的就是过程。